男人欺骗了女孩7年，让对方刷盘子供他流血，用完就想把对方丢掉，只因他已经找了个千金。谁知千金竟跑了进来，男人见状赶紧跟千金解释，自己早就想跟女孩分手，但女孩却缠着他不放。可说完就挨了一个大耳刮，毕竟千金也不是傻子，当然他不是故意破坏男人跟女孩的感情，而是这3年来他都不知道男人有女友。难怪你不想我参加同学会，也一直不想公开我们的关系，原来你心里早就有鬼。因为千金出面澄清，女孩的名声得以挽回，这一切都要感谢总裁，是他提醒千金男人是个骗子。这是我给你父亲治病用的钱，为什么在你坏儿父亲手上？你就是想骗我的钱还给他，以此抹杀他7年对你的付出，对吗？千金看透了男人的真面目，谁知男人还想诬陷女孩，说这一切都是女孩的圈套。大家不要相信他，这不是真相。下一秒，男人一个滑跪，抱住千金的大腿。可惜千金不是善财童子，至此男人的软饭梦彻底破碎。